一次两岸协议成效与检讨会议在台北举行，两岸两会同意六月底前实施大陆居民赴台个人游，台湾业者竟推特色服务抢商机。世界最高东京天空树明年5月完工。桃园工地发生坍塌意外，面积四个篮球场大，三辆客车惊险坠落。详细内容稍后送上。各位中午好，我是林芝，欢迎收看今天的东南卫视海峡午报。昨天两岸海协海基两会共同宣布了一个消息，一定会让那些想深入体验台湾美丽风光的大陆民众兴奋不已，因为两会双方同意在六月底前实施大陆居民赴台个人游。这个消息是在台北举行的第一次两岸协议成效与检讨会议上宣布的。海协会常务副会长郑立忠、海基会副董事长兼秘书长高孔廉各自率团出席会议。来看我们东南卫视驻台记者发回的报道。那么今天呢，在台北两岸两会举行两会协议实行成果总结会，那么双方呢将就其中11项的协议的执行情况及成果进行总结，同时呢他们还将对协议执行中需要改善的地方提出意见和建议。会议在掌声中拉开序幕，海协会副会长郑立忠表示，两岸恢复制度化协商的3年来可以说是硕果累累，本次会议将全面总结协议成效，并将就大陆居民赴台旅游、食品安全以及司法协议等两岸关注的问题交换意见，两岸形势发展和两岸的同胞日益增长的诉求会对两会协议提出新的要求和新的期待，对此双方要以发展的眼光来积极协商解决。只要继续以9.2共识为基础，巩固成果，以平等互惠为原则，富量富浪，以民生福祉为依归，务实进取，两会协议就能够不断的扩大两岸互利双赢的合作空间。海基会副董事长高孔廉表示，本次会议的内容包括确认协议之成效、检视协议之问题、强化协议之内容和补充协议之不足。两岸两会通过3年6次的会谈，已经建立了制度化的协商程序，这给两岸的主管部门提供了直接沟通的渠道，为两岸关系的和平稳定与繁荣发展奠定了稳固的基石。今天的会议只是一个开始，我们检视过去协议的执行情形，让协议的执行更有成效，也为两岸下一阶段要签署的协议累积更多的经验，为两岸人民创造更多的福祉。经过3个小时的会谈，海协会与海基会分别召开了记者会，双方详细介绍了两岸所签署协议的执行情况。此外，海协会副会长郑立忠表示，在今年两岸的空运班次将增加到每周550班以上，并且至少将增加台南以及江苏盐城两个航点，大陆居民赴台个人游也将于六月底前启动。同时，双方同意有共同推动的福建居民赴金马盆地区个人旅游开打磋商，尽早呢做出安排。透过今天记者会上一张又一张的数据图呢，我们可以看到，在这3年以来，两岸在旅游、经贸以及交通等方面的交流与合作是取得了长足的进步。那么海协会与海基会呢，他们也表示，他们也将借由这样一个协商的机制，让两岸关系得以快速健康的发展。我是许信，现在台湾。而在海基会昨天举办的大陆台商端午节座谈联谊活动上，台当局大陆事务主管部门副职负责人高长除了报告了两岸签署重点协议执行情况外，还特别指出，开放大陆居民赴台观光以来，大陆游客在台平均停留的时间为7.83天，这个数字位居亚洲地区赴台旅客之冠，预估为台湾相关产业带来1100多亿新台币的外汇收益，也带动台湾观光产业的蓬勃发展。大陆游客到台湾旅游已经开放了很多年了，但是由于先前的规定是团进团出，一些非热门景点的旅游业者呢，一直都没有办法在陆客带来的庞大商机当中分得一杯羹。现在他们终于就要迎来陆客个人游的开放了，当然要摩拳擦掌，好好的准备一番。像是新北市就有饭店业者花大手笔请来台湾知名的厨师阿基师造势，设计出非常有台湾味道的料理，就是要让大陆游客多多的上门。油锅烧热，阿基师熟练地把青菜放进锅里，接着再制作酱汁，短短几分钟就完成了一道色香味俱全的竹笋料理。精致竹笋料理一道接着一道上桌，面对即将开放的大陆游客个人游，位在淡水的饭店业者大手笔请来阿基师，用当令食材制作台湾味料理，要吸引大陆游客上门。最可爱的，咱上有上头代表的，
导入。台观光部门表示，原本团进团出的大陆游客很少将九份、淡水等景点安排进行程，不过在今年开放个人游后将近半年的时间，乐观预估每天来台的500名大陆游客中有九成会安排新北市行程，只要停留一天就能带来 3.5 亿元新台币左右的商机，在地的小饭店家也是摩拳擦掌准备抢发大陆游客财。看他们喜欢什么口味，我们会配合他们。我来是就是要吃本地的啊。来台湾就是本地的。对啊。进口都不吃了。不是，他说那边也有啊。本国白板写上台湾本地四个大字，面对拥有庞大消费力的大陆游客，新北市加入战场，要用台湾味抢下更多个人游商机。大陆游客赴台个人游开放，除了餐饮业者之外，对于旅行社的业者来说不用说了，更是满满的商机。有旅行社为了抢攻大陆游客的荷包，不像过去一个团才配一个导游，现在就算只有两个人也能申请到一个导游。还有人的脑筋动的是更活，看准了陆客包车旅游的潜在市场，和出租车业者合作，从驾驶到导游通通都由出租车司机一个人包办。来，迷你兔的贵宾，我们这边请。穿着背心的资深导游专车接送两名旅客。看一下，我们这边是我们的北投温泉博物馆。一会儿是北投温泉博物馆。这是我们这个北投非常知名的一个景点，叫做地热谷哈。一会儿又来到地热谷，没看错，从头到尾旅客就只有两名，小型迷你兔照样有导游伴旅行。像重经济能力好的陆客，享有专属导游，旅行社业者早就不好算盘。通常是他们家里面的话收入算蛮高的，因为毕竟我们所有的费用的话，饭店的费用跟导游的费用都只有两个人 share。 除了户外享受地热谷硫磺浓浓的味道，也能选择无色无味的白黄温泉，配着顶级大理石汤屋，陆客想怎么玩就怎么玩。另一家旅行社业者早上计程车合作。现在左边这个就是杨女士屋了，它里面有他们的一个搭计程车，包姐说，问奖还能下车陪你逛花海。以台北山海赏花行程来说，问奖开的车从阳明山看完花季，到竹子湖台海域，接着再到擎天岗赏牛，从淡水下山，顺便看看淡江中学、西式学院的建筑以及马街街，最后再看个淡海夕阳。八小时车程，包车3780。无论上山还是下海，司机大姐解说 no problem， 因为还有另一个身份。机会总是给准备好的人，你说对不对？上课抄笔记、详读条文，全都为导游证照做准备。抢陆客观光市场，从包车到导游，一个人就搞定。我觉得考导游证照，你可以多充实这方面的资讯，而且比较专业。坐上车又一次出发，这一回虽然载的还是台湾客，不过心里可都在期待陆客好充实他们的荷包。要吸引游客上门，特色服务不可或缺，但是最重要的还是靠景点本身的吸引力。日本呢，正在打造一座世界最高的建筑东京天空树，为他们的旅游业注入新的活力。现在东京天空树即将完工，明年的5月22号就要正式揭幕了。到时候游客可以登上距离地面450米高的展望台，将整个大东京一览无余。全世界第一高的电波塔东京天空树即将完工，围观的日本民众掩不住内心的兴奋。不过让大家吓一跳的还不只是它的身高而已，展望台的门票价格一公布，发现一样是高的惊人。来到距离地面350公尺的第一展望台，大人得要2000日币，大约是717块台币的门票费。若是还想往更高一点，450公尺高的第二展望台，还得要追加1000块日币，也就是台币358块钱，全部加起来超过1000块台币。在日本国内，东京铁塔250公尺高的特别展望台，票价是日币1420块，大约是509台币。大阪著名地标的通天阁观景台门票也只要600块日币，是东京天空树的1/5价钱。而台北101的观景台则是收费400元。全世界第三高的上海环球金融中心，到这里的观光天阁门票是大约664块台币。全球第四高楼的香港环球
贸易广场到观景台赏景要460台币，这么一比较下来，东京天空树的门票费真的是高人一等，建商却认为这样的价格很合理。国内海外のいろいろな観光施設がございますが、参考にしながら価格を決定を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した。日本民众虽然嘴里嫌贵，还是很愿意掏银子来捧场。3000円で曲がってみたいですね。まあこれだけ期待されて立ってるので、まあそんなもんじゃないかなと。预计在明年5月22日正式揭幕的东京天空树，将渴望为东京观光创造新话题。好的，我们稍作休息，接下来是广告时间。智利南部火山群持续喷发，火山灰影响周边多个国家，南美空中交通大混乱。桃园工地发生坍塌意外，面积4个篮球场大，3辆客车惊险坠落。详细内容稍后送上。好的，一段广告之后，欢迎继续回到东南卫视海峡午报。智利南部的普耶维火山群从6月4日开始一直持续喷发，造成南美空中交通大混乱。其中呢，阿根廷受到影响最为严重，首都布宜诺斯艾利斯的机场一度因为火山灰取消了所有的班机。随着天气情况的转好，航班是陆续恢复，但是专家表示了，火山喷发的时间可能还会持续数周之久。火山灰云直冲天际，阵阵闪电伴随火光出现在火山上头，这是智利火山爆发之后所出现的惊人景象。The ash is actually forced upwards. The heavier particles start coming down very, very quickly, and this causes them to collide. As these particles collide, the charges separate, the positive and the negative. 火山灰当中包含碎石和矿物等物质，相互碰撞过后，创造出这幅闪电奇景。看起来稀奇美丽，却也让南美空中交通大打劫。Indeed, it pushes across Argentina just like that cloud that you could see on the satellite, and then for the most part pushes southwards into.大量火山灰一路飘散到阿根廷的首都布宜诺斯艾利斯，平常繁忙的国际以及国内两座机场也跟着受影响，停机坪上的飞机被厚厚的一层灰尘覆盖，根本无法正常起降。Recebi telefonemas de São Paulo já sabendo que o problema do vulcão, aeroportos estavam fechados, voos cancelados. Estamos aguardando aqui, vamos ver por mais quantas noites teremos que ficar aqui na Argentina. 民众挤到机场碰运气，或站或躺。等待天气状况转好，提早搭飞机离开。市区内举目所及也都被火山灰覆盖，房屋、车辆上全部都是火山灰，最高甚至堆到30公分，政府还需要动用推土机才有办法清除。火山1960年爆发时长达2周之久，这一次再度爆发，不知道还要多久的时间才会平息。大自然的力量真的是很惊人，除了这种剧烈的变动方式，有时呢，它还会以潜移默化的方式慢慢地改变着地貌。台湾的地质专家经过研究发现，南投知名的庐山温泉区出现地质深层滑动的情况，如果持续降下大暴雨，就很有可能发生泥石流这样的地质灾害。经过反复的权衡，当地政府做出决定，集体迁村。塔罗湾溪溪水暴涨，滚滚土石不断往下冲刷，7层楼高的绮丽饭店地基被溪水掏空，饭店倒塌躺在溪水中。2008年9月，台风重创庐山温泉区，庐山温泉区重建工程艰辛，事隔一年，61家温泉饭店好不容易才有36家恢复营业，这几年慢慢又恢复以前荣景。但目前发现，在庐山的母安山北坡地质深层滑动，相关部门担心一旦下大雨，庐山恐怕变成小林村第二，于是南投县政府决定将整个庐山温泉区迁移到土里福兴里，由台当局出面解决土地问题。这一迁路程约36公里，车行时间90分钟。南投县政府的裁员要是负担多少，需要多少？77家温泉饭店加上商家，其中有60多家都签下同意。这次当地有心理专家亲身。昨天清晨，桃园市区发生了一起坍塌意外，大概有5个篮球场大小的路面突然塌陷，瞬间出现了一个12米深的大坑，线路的路基还扯断了电缆线，引发了爆炸，民众停在路旁的3辆汽车也是掉落进去了，所幸塌陷的当时并没有人经过，因此没有造成任何的伤亡。
凌晨5:10，桃园市富民三街发生地基坍塌意外。监视器画面中清楚看到，原先平坦的大马路突然塌陷，塌陷的地基扯断电箱的电缆线，引发爆炸。还可以看到火花在工地不断窜出，连停在路旁的3辆小客车都跌进去，造成的窟窿有4个篮球场这么大，整条马路一半都陷进去，地面上的裂缝至少3公分宽。砰一声。后面的人我们不会怕怕，住后面的你住后面不会怕怕吗？太扯了吧。早上我们是楼上的住户，然后听到那个很大的声音啊，就整个好像地震这样啊，就醒过来啊，看就瘫痪了，就看到你的车子在底下。对对对对，工地紧急请来吊车，把民众陷落的车子吊起。这条民富三街上有许多地方正在施工，一旁有栋12层大楼刚完工，紧邻还有个大工地，而塌陷的地基就在这个大工地的旁边。由于意外来的突然，详细原因还在追查。这场坍塌发生在凌晨，没有人员经过，才没有造成死伤，算是不幸中的大幸。走在路上要小心，在海里游泳呢，更是要注意人身安全。去年夏天曾经密集出现在屏东车城海域非常具有攻击性的鲨鱼公牛鲨，这几天又出现了。一只长3米、重达300多公斤的公牛鲨，上周误闯到车城海域的箱网渔场，渔民是花了半个小时的时间才用吊车把它。好的，休息一下，接下来是广告时间。两岸佛教书画名家作品齐亮相，闽台书画联展福州举行。2011年全国统一高考落幕，考场上的特殊考生执着追梦，感动众人。新北市一中学举行飞行伞毕业典礼，学生真切体验翱翔天际的奇妙感受。详细内容稍后送上。好的，广告之后欢迎继续回到东南卫视海峡午报。我们再把目光转向福建，第3届海峡论坛闽台佛教文化交流周闽台法源佳话系列活动6月8号至12号在福州举行。8号上午开幕的闽台书画联展奏响了此次系列活动的序曲，联展共展出了两岸佛教书画名家的作品150多幅。佛教界知名人士现场泼墨，吸引了现场来宾的眼球。此次书画联展展出了70多幅台湾书画作品，其中多为佛教界知名人士所作。参展作品题材广泛，形式多样，书画作品种类齐全，绘画作品或写实或写意，浓墨重彩，尽情挥洒，让我们充分感受到了佛教文化的独特风韵。佛教界我们共同的把我们中华的文化一直保留得很完整，而且越来看它越来越丰富，越来越多元。昨天下午5点整，随着英语科目考试结束的铃声响起，2011年全国统一高考结束了。另外呢，还有10个自主命题的省区市也将在今天结束高考。在考场上，高三学生当然是主力军，但是除此之外，还有着一群特殊的考生，他们有的已经年过花甲，有的是大学里的保安，有的已经身患绝症。时间我想很多学校都会举办毕业典礼，说到毕业典礼，很多人第一的反应就是伤感、离别还有泪水。的确，同窗之情是最纯真又难忘的。最近呢，台湾新北市的万里中学也举行了毕业典礼，所有的毕业生都要完成飞行伞的体验才能领到毕业证书，这是全台唯一的飞行毕业典礼。双脚用力往前跑，体验凌空飞跃的快感，这是万里中学最特别的毕业典礼。第一次离开地球是不是？对，一直要回来哦。好，心情的分享一下。非常兴奋。
出发前毕业生们都好期待，只是太紧张了，马上出了点小状况。没有什么事啊？没有。上不会怎样？不会。来来来，小健。跌倒了没关系，再来一次。不会紧张？不会了。不会了，越来越好了。要一直保年保哦。啊，头在你的身体前面哦。好的。啊，别让我们这样。都已经双脚腾空，同学的双脚还在努力往前跑，终于成功起飞，看见了山，看见了海，落地的这一刻什么都值得了。很新鲜啊，很刺激。万里中学今年第一次把毕业典礼搬到户外举行，50位毕业生都要完成飞行伞体验才能领到毕业证书。同学们的第一次，也是新北市教育局长的第一次。局长真的球很大，用脸撞草丛，鞋子还掉在山坡上，只穿一只鞋子完成飞行体验。刚跑的时候，跑得不是很顺，鞋子就跑掉，对啊，被草就跑到草丛里面去。刚开始有点紧张。从168公尺的高空飞下来，万里中学的毕业礼物是扎扎实实的鹏程万里。2011台北厨王日前出炉，冠军们昨天齐聚一堂，秀出得奖的菜色。不管是冷盘还是热菜，无国界料理是这届厨王赛的最大特色。麻婆豆腐没有豆腐，还配上法式马赛鱼肤汤，高脚玻璃杯里烟雾缭绕，让人猜不着是什么好料。那么尝起来味道如何呢？我们一起来看。青椒、红椒、芦笋丁在锅中翻炒，拌上麻婆酱，逼为白白的是豆腐，拿下台北厨王大赛热菜冠军，玄机藏在细节里。我们把豆腐拿掉，把它变成是鱼，那我现在就是要把它炸酥脆，等一下它整个拌上那个麻婆豆腐的酱之后，整个香气会带出来。麻婆豆腐没豆腐，彻底颠覆中菜。花盘用黑醋，一旁佐的是法式马赛鱼肤汤，川菜却有浓浓异国风。同样迷惑视觉的还有这个盛满烟雾的高脚玻璃杯，端上桌根本看不出杯里装什么好料。好奇心跟着起伏，揭开杯子，盘里是片好的鹅胸肉，没有多余调味，鲜甜肉质伴着烟雾，恰到好处的焦香入喉，尝起来更有层次。无国界料理概念在这届厨王赛中几乎随处可见。下锅油炸，高温让沾上芝麻的梅花肉卷香气扑鼻。不过怪的是，这古老肉盘里怎么看都没水果，原来酸酸甜甜的秘密早早卷进去。